它这有做两个机器买的。俩机器。好吃不好吃？可以。啊，走。大碗小碗啊？我看我店出来，我当来过来的。就是你回去来说我来了啊，我给他吃的啊。我大的小的一个大碗。我家里热不真。汽车巡逻官，感谢啊，感谢。对，咱有很多粉丝啊，包括我们当地的顾客都说，光看马大姐这种白白胖胖的、健健康康的，也得来他家吃碗面啊。你想在这大汤一站了30多年，结完婚就站着大汤，30多年如一日。他体质真好。这是羊肉啊，羊肉羊汤饸饹面。谢谢遥不可及啊，感谢送的礼物。这汤不会少吗？会的，会的，只不过是咱打一锅面续一次汤。主要是人心态好，是的，是的，四叶草。大脾气，性格直啊，脾气直，心里不藏事儿。这是对羊肉羊汤饸饹面啊。我们在河南省平顶山市夹县81路清真老字号张记朝阳饸饹面总店，平顶山老字号。沙漠之湖。河南平顶山夹县81路清真老字号张记朝阳饸饹面总店。2000块钱，我那2天也中了。俺找了高饭，对吧？才2块钱一盒油让给我。这不是5、6万大碗儿。联系到了，订了。哎，都来了，你看。来，你先看。这不是这都不大碗儿，你看着。来了。我给录下来就。来了。好了。你都说要交的这么大碗儿。我经常不是说这个锅肉的大碗儿，那这么大碗儿啊？他为什么大碗儿啊？要啥碗儿他给啥碗儿。我说的嘛，2端大碗儿。那不是这个大碗儿啊？哎，再拿到大的。真是的，我也。